哦，是我，秃头都是艺术家大王，快谈系列又来了，请允许我再次提问，各位观众朋友们，是否觉得这次街霸6 S4 赛季新角色更新计划是否合理？照顾到会有没有了解过这款游戏的玩家来吃瓜，我先简单聊一聊情况，也就是街霸6在最新一年的 DLC 更新计划中，把原本只有4位人物名额更新的机会留给了一位3D 区大姐大之一的地法联动进街霸的宇宙观里，同时剩下的3位名额都留给了卡普空他们自己在最新作原创的3名角色。就是这个看似简单明了的一次通知，就引发了可能是老玩家和新玩家之间的对立，产生了不小的争吵。好吧，我们首先要明确一个问题，大家到底在吵什么？首先率先发动冲锋的是这帮臭遗老们，因为按照自街霸3之后卡普空的更新逻辑，按理说每年的 DLC 角色总会有一部分是曾经的一些老牌角色上线 Metro City 的。为什么是一部分呢？就4个，哪来的部分啊？给后来的玩家说一下啊，曾经小野义德离职前的街霸5每年都有6名角色登上舞台，而后他的小弟松本修平上岗后的最后一年呢，就阉割到了5个啊，再到现在的4个。所以话说回来啊，就是这一次更新里连一个曾经的老角色都没有登场街霸6，就让许多的臭遗老破防了呀。无论是外网的遗老还是国内的遗老啊，都在反映这个问题。然而新派玩家看到这帮遗老在那叽里咕噜啊，一些人就坐不住了呀。联动怎么了？地法人气那么高，谁不知道我3D 区大姐大的名号？能联动进目前最有热度的格斗游戏里，不是一件好事吗？而且啊，作为一款会持久运营的游戏，不就应该更新新角色吗？不喜欢啊，就回去玩你的街霸1、2、3、4、5、阿尔法 EX 和各种其他游戏呗。那么这些啊，就是目前起码在国内网络上一直争论的情况了。可问题是，联动和新角色真的是遗老所唾弃的核心问题吗？这里我要尽量不带主观色彩的情况，通过我这个臭遗老的自身游玩经历来尝试理一下这次问题的核心。自3代之后20多年的游戏进程里，无论哪一次更新都会包含进曾经的老角色，甚至同属于街霸世界观的像素老角色登场。几乎在每一次的更新名单里，卡普空都会用一小部分占比去尝试创作一些全新的角色。就拿更新模式最接近的街霸5举例啊，每年6名角色至少有4名都是曾经老像素时代露过面的人物，甚至在第一次角色更新名单里6名都是出自过去已经登场过的角色。加上在这次通知之前，即便已经有了特瑞和火舞的联动以外，卡普空依旧会让一些老角色登场至新作。所以从正常逻辑上讲，今年一定也会有老角色登场街霸6，就像之前一直在疯传的钢拳、拳王这些都有可能包含在最新的更新计划里。而且联动这件事情，从我入坑格斗游戏以来，海量的轻度和重度玩家都曾和我一样幻想过其他的一些大 IP 的角色联动进街霸，更何况这一次是地法呀！我猜测很大一部分人都不会反对这位女神登场吧，毕竟都快凑齐3D 区 TOP 名单了。那既然联动不是问题的关键，新角色才是老玩家讨厌的地方吗？实则不然。街霸3当年直接砍完，只剩下龙和春丽。后来真情、尤里安、Q、阴阳兄弟这些角色不一样深入人心吗？4代的朱莉作为新角色，不一样也一个二个喊着姐姐踩我，对吧？5代时期沙口的麦莱特和相对小众一点 Smug 的G也不一样让人印象深刻嘛。所以我猜测真正的问题是，本来现在街霸6更新的名额就很少了，但这一次甚至连一个经典角色都没有。想象一下，你买了一张你十分期待的某爆米花电影续作的票，兴高采烈走进影院，结果看到的只是一个满屏谜语人又充斥着各种迷之操作的伤痛文艺片。这个时候你所感受到的情绪，或许就和这帮臭遗老一样了。我换句话说，如果今年哪怕更新一个人气老角色，那么网络上这种强烈的负面情绪会不会小一点呢？尽管这次卡普空的更新让不少包括我在内的臭遗老感到意外，但这些看起来十分不符合逻辑的行为，我认为早有预兆了。早在小野义德下台后被小弟接班开始，这一天的到来，我认为都是迟早的事情。遗老们，还记得街霸5最后一年的更新计划吗？还记得街霸5是怎么活到正常退休的吗？松本修平和他的伙伴中山贵之上台之后呢，加大了游戏服装更新和联动的业务，把曾经义德前辈埋的坑给填上了。和网络上有一种近乎实锤的消息，就是原本计划艾德作为新作主角的事情，最后主角却成为了一个凭空冒出来的卢克，加上6代的美术风格都是美式街头，似乎从那个时候开始往欧美市场又更近了一步。或许和曾经小野义德的发展路线出现了偏差，而且他们的2个小弟呢，都属于这种老牌公司培养起来的新人，自然对待如今的市场会更有想法一些，以至于像现在一样对老角色做了大刀阔斧的改动，乃至于如今的更新计划。所以结合以上种种，延伸出的新问题又来了，卡普空
究竟在做什么。虽然这个问题有点老生常谈了，但我认为这一次都不亚于切割老玩家的力度了。自街霸6预告以来，现代模式为后续新人引流做出了十分扎实有效的基础，加上环球游历的 RPG 玩法，让新人了解到世界观的同时，逐渐熟悉操作逻辑，并且在曾经制作人和国内某个大厂访谈的时候有提到其实游历模式玩家的占比也有很大一部分的。这也是为什么卡普空经常出那些小人皮肤。在核心竞技的板块中，那些曾经非物质反人类遗产的指令操作也基本上被优化的差不多了，现在无非就是正摇反摇、正半圈反半圈和升龙这些，并且在曾经操作起来非常麻烦的蓄力角色也基本上都推翻重做了一版，也不再像以前那样保留了过多的特色。系统上的操作弊端也都优化成了更明了的指令比如3代的 parry 就是如今的蓝防 ，SA 平替成了迸发，绿冲更像是青春版的 SA 取消。明面上不断简化游戏操作，实则仔细想一想，过去遗老眼中期待的一些东西，好像很多都没有保留到现在。加上这一次演都不演了，直接废除老角色更新计划，用这几年积累起来的设计思路打造出了3个全新的角色，所以卡普空现在就是在迎接未来的流量，而这一帮跟着他的臭遗老们，价值已经不多了。是的，我说的就是这帮遗老对于卡普空来说价值已经没有那么多了。就在我10号写稿的那天之后，网上已经发布了最新的一次制作人对话，他们已经明确指出，目前街霸6玩家人群年龄已经集中到了15到25岁之间。不过讲道理，未来本来就是年轻人的，卡普空在这一座的运营方向明显是非常正确的一步，而且从商业逻辑来看，老玩家年龄都普遍偏大，保住遗老只会让这个游戏变得更加冷门。我自己都算是这帮臭遗老里面那个比较年轻的那一个了，他们还有自己的家庭要去照顾，还有可能会面临的中年危机和自身精力分配的种种因素，还又有多少时间能和年轻人比呢？正因如此，我完全有理由过度解读卡普空在面对这种市场情况下，把我们这帮低性价比用户群做出了取舍，同时加速了寻找新的增长点和更多创新又新潮的角色拿去试水，拓展整个市场。而且你们想，卡普空是真不知道玩家一直唉声载道的小人皮肤和角色皮肤的事情吗？卡普空内部给出的那么点的产能的情况下，每一个名额都十分的宝贵，这一次直接 pass 掉老角色，真的只是脑子一热吗？所以我在消息刚公布的那几天没有感受到太多的愤怒，也没有因为地法的联动让我感到有多开心，我更多的呢是一种无力感。作为一个水平不高但又十分忠实的玩家，街霸陪我走过了11个年头，熬过了不少个低谷也让我结识到了不少的朋友。这款游戏对我而言早就超过了游戏本身的竞技价值了，尽管这一天到来的时候还是让我感到意外，心里五味杂陈。但我自己认为抛开卡普空本身那个傻逼产能以外呢，我觉得他目前的做法其实是对的，只是现在我对待这款游戏更多的是岁月静好。今年呢，我依旧买了这个终极版的 DLC， 没有包含场景地图还是让我有点想爆粗口，但我还是会保持现在这样什么都玩一玩的状态，没事做杂谈，和大家聊聊天我依然还是那个骂完记得买的梗中人。那大伙儿呢又是什么样的人呢？你们又是如何看待这一次更新计划的呢？好了，就聊这么多。视频的最后千万别忘了订阅关注我的频道，后续依旧会更新更多的高创内容的。最后一个问题，如果我不是秃头，你还愿叫我一声艺术家吗？我是秃头，一位草根艺术爱好者，我们下期再见 Adios。